网络上的名字叫普阿贵。对，那为什么会取普阿贵？是我小时候的那个绰号，就是普阿普阿普阿贵那种意思。普这个字就代表生长在埔子这个地方，然后有追本溯源的一个意思。我念了6年的农业相关科系，毕业之后我是到国外管理香蕉园，然后后来回国以后就到茶厂工作，主要都是接近大自然的一些工作，那主也是想要学习一些种植的技术这样子。工作的期间，其实我一直有想要回来帮忙家里做耕作的转型，或者是贩售农产品这部分。这途中其实我有询问过家人的意见，但是他们都是觉得我念到那么高回来这里也就是晒太阳啊，或者是种田，其实是很累的一件事情，所以家人其实一直都不太希望我回来。就是我在工作那段期间，我阿公去世了，那后来我就想说如果再不回来可能就是来不及了这样子。我们家以前是种葱跟水稻为主，那比较不需要人工啊，那但是常常你会听到就是台风天水灾，然后葱就整个浸泡就烂掉了。那或者是你已经讲好这一块你是要卖给那个盘商，那他也跟你讲说这一分地我要收多少，但是到收成的时候可能那时候葱价没有那么好，他就不收那一块的农产品这样子，就变成你耕作了3-4个月，然后那一块收成就是只能放在田里看谁要啊，就自己去采这样。对，所以其实是比较没有稳定收入的一个来源。我回来以后一开始也不知道要种什么，后来所以就找了比较简单的，就水果玉米。然后因为水果玉米它的栽种比较不会那么复杂，病虫害比较好控制。第一次种是种水果玉米，那隔年有开始尝试南瓜啊或秋葵其他的作物。那我们的销路主要是通过栽培这样子。其实第一次种的时候是还蛮成功的，然后那一次收成也不错，然后网络上支持的人也蛮多的，还有一些朋友啊或老师他们都会捧场，所以那时候其实我就觉得这样是可行的。但是到第二次到第三次的种植之后，发现病虫害越来越严重。那时候第一次买过的认识的人，第一次是捧场，那到第二次其实他可能意愿就不高，所以那时候遇到我种了大概4分地的玉米，结果我卖出去大概只有2分地左右，等于有2分地我是要交给批发的市场这样子。遇到这个困难以后，我才想说我应该是去开发陌生的客源，而不是原本认识的人。后来就是其实那段时间就是经济比较不稳定，所以后来有选择种植其他的作物，像是南瓜跟秋葵。那种植秋葵上的病虫害比我想的还要严重。对，那时候种了1分地左右，然后大概2-3个月虫害就太严重就没办法收成。那时候邻居啊或者是不认识的路过的人看到就觉得怎么顾成这样子啊，所以他们就会来跟我阿嬷或者是爸爸他们说，就是顾成这样子还要种什么之类的。然后他们听到这些闲言闲语也会有一点觉得有压力，然后加上经济压力会有一点挣扎要不要继续用无农药种植的方式这样。还好有一些农友认识的农友的帮忙，然后跟一个认识的学长，他们公司主要是做一些天然的植物萃取的防治剂，然后还有介绍我使用，所以就帮助我撑过这段时间。然后一直到现在我用的一些栽培的方法都是学长他们给予我一些建议这样子。回来的时候就有在思考，就是我想要种出来的东西是以家为出发点，就是希望家人可以吃得健康，
然后也可以吃得安心，所以不管是农产品或者是加工品的部分，我就是都希望是以自己做出来的东西家人是可以吃的的为这个原则这样。其实就是网络宅配这部分是一直到今年才慢慢有起色，就是我会开始做试做一些加工品啊，然后这途中有经过去找设计师或者是包装，然后当你完成这一个完整的产品的时候，是其实非常有成就感。那像我现在有开发玉米须茶和果干的部分，那玉米须茶也有受到一些实体的通路的帮忙，因为我们家都是种水果玉米还有玉米笋，柠檬是我回来刚种，所以其实现在收成还没有很多。那其实这样的收成其实都是大概是3个月一个循环，所以收入比较不稳定。那客人他其实需要你有长时间供应的产品他才会记住你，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想要做一些手工的加工品，像是玉米须茶或者是果干的部分。那时候做玉米须茶的时候其实是蛮搞纲的，就是它要一只一只剥好，然后日晒过后再烘干，那有一直在调整那个温度啊或者是日晒的条件，因为每日晒的天数不同或者是烘的温度不同都会造成它的味道不太一样，还有它的香味这样子。对，那时候其实丢掉蛮多的玉米须，然后那时候还没有买烘箱，所以常常就是跑到做茶的朋友那边烘完然后再回来。对，其实就费了蛮多的心神在上面。那后来我就想说就是决心要做好这个产品，所以我就买了一台烘箱，希望可以就是把这个产品做成功。那为什么想要做玉米须茶，是因为我们平常都有在喝生的，然后生的玉米须下去煮完它其实比较寒冷，那比较不适应的人喝了以后它会有就是腹泻啊或者是什么。对，所以后来就是想说把它经过烘焙过后它会比较温存比较温和这样子，然后我爸爸妈妈他们都有高血压就是可以喝。然后我大概是今年4月份那时候想那时候玉米笋就是销量比较不好。对，然后后来我想就在想说要做加工品，那其实网络上有看到韩国的玉米须茶，然后也有去买回来试喝过，那其实韩国的它本身都有加一些复方，那实际上玉米须的含量都很少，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那我来做一支纯的玉米须茶，可以让而且又是没有农药的，可以让家人或者是周遭的朋友可以享用这样子。那4月那时候有这个想法之后，就开始叫我妈妈阿嬷就开始晚上就开始一直剥一直剥，然后那时候玉米笋还没有想好要怎么卖，所以玉米笋都是给批发或餐厅去用，那我们就留下玉米须下去制作。那这期间大概经过2个月试那些条件和味道，那一直到今年的6、7月左右就是比较品质比较稳定，然后每一批出来都味道都 OK 的时候才开始贩售这样子，所以大概花了2个月的时间。那时候我刚做出来有做试喝包，就是可以大概50包吧，就是让人家免费索取，然后给人家试喝去收集这个市场上的一些意见这样子。那其实回馈给我的讯息其实都蛮有两极化的，就是有的人可以接受这个味道啊，有的人会觉得有些抗拒这样子。不过我想要就没关系，就是它就本身本质就是这样，然后可以接受的人就会去喝它这样子。那
目前的话其实卖的还不错，也一直都有回购这样子。因为我都不用农药种植嘛，所以我的柠檬表皮会比较像奇异果，然后灰灰的这样子，那个是锈皮造成的，因为它会去咬那个外表那个皮。那其实这样子的柠檬在市场上的接受度会比较不好，除非有比较特别的客人，他觉得没关系，他就会买。那不然其实剩下来这样子的产品，我就想出来把它做柠檬果干。那后来有在试，就是直接将它切片直接烘，那烘完其实它泡起来会有一点苦味，所以我后来就把它试，就是把它做腌制的部分。那有做两款，一个是原味的泡茶的柠檬片，那另外一个就是有腌制过的，然后那是我妈妈的朋友提供的一个秘方，就是她说这样腌制完做成的柠檬干，它泡茶或者是食用都可以止咳或有一些功效这样。那时候我回来家乡主要有三件事想要去完成。那第一件就是自己学会怎么种无毒的作物，那第二件的话就是希望自己学会以后可以去教导或分享给周遭的农友，然后带动他们也一起来从无毒栽种这一块这样子。那其实在推广的过程当中会遇到农民会说，你教我种出来无毒了，那我要卖去哪里？那其实农民他们比较 care 的地方就是销售的这部分，所以第三件事我想要完成就是去建构一个农民可以销售的一个平台。那我这部分也一直在努力当中，所以我建制一个小农可以上架的平台。那目前合作的农友大概有四五位左右，一直在持续的增加这样。其实我去教导农友的时候，他们其实都是有那个心想要去从事无毒栽种，但只是就是找不到方法，对。然后所以我会提供他一些技术上的一个咨询，然后到后续的帮助他们怎么去定价还有包装。那像我目前有在一个比较密切配合，就是在布袋那边，然后他的包装都是比较简单啊朴实，但是消费者会觉得这个就是会比较没办法去接受这样的一个包装。那我在跟他讨论要怎么去帮他行销他的农产品，让希望可以借由普阿贵这个平台，然后让更多消费者去看到他这样子。那除了布袋那位农民之外，还有一个是制冰厂，那他是算是第二代回来家里，他想要做鲜果的冰棒。那他是专门去找无毒的栽种的农民的水果或蔬果蔬菜这样子，然后手工去做一些冰棒。那他是一开始制作他也没有一些客群，但是他已经没有蛮完整的一个产品这样。一开始这样子帮助他们固然是没有什么利润，但是在帮助他们做包装以及行销这部分的话，会觉得蛮有成就感，而且就是在交朋友。那我希望未来可以越来越多的农民加入这个行列，只有当你的产品线比较充足完整的时候，消费者才会有那个机会去看到这一群农民在努力这样。其实我一直在提醒自己要变成是一个乐于帮助别人的人。那除了自己的销售上已经 OK 之外，但看到周遭农民他也是坚持着用无毒的方式栽种，但是在销售上可能就没有那么好，然后变成明明他有这么好的产品，可是消费者却看不到这样。那我觉得这部分就是需要人去说故事，还有帮他做包装，才有办法让他也被消费者一起看到。可能这就是一种洒劲跟坚持这样。